去年十一月二十九日，广西梧州破获了一起以徐某忠为首涉及二十一人的销售走私卷烟团伙案，涉案金额达3亿元以上。2021年1月初，岑溪市烟草局收到举报，在岑溪隐藏着一个销售走私卷烟的团伙。他的线索是指明我们岑溪以这个徐某为首的专门运输这个走私烟的集团，在我们岑溪这个山沟还有这个山坳里面进行这个走私活动。接到举报后，岑溪市烟草局立即对线索进行核查并立案调查。然而取证过程并不容易，由于该团伙是本地人，对专案组的车辆信息已经全部掌握，专案组只好采用出租车、私家车跟踪盯梢。在2021年6月8日查处走私卷烟活动中，该团伙更是公然暴力抗法，撞损烟草公安联合执法车辆。面对重重阻挠，专案组坚持连续作战，抽丝剥茧，最终掌握了以徐某忠为首的涉嫌非法经营的犯罪团伙，并逐渐摸清了该团伙的组织架构以及运作模式，一张销售走私卷烟的网络清晰地呈现出来。他们先安排团伙成员到黄龙岗等地联系走私团伙购买走私烟，再安排团伙成员将走私烟运送至岑溪，到岑溪后先分销一部分走私烟在本地，然后再将剩余的走私烟转运至广东云浮、佛山、广州等地，出售给当地的烟贩，从中获利。经过将近一年时间的深挖，2021年11月24日，联合专案组根据掌握的徐某忠网络团伙的活动轨迹，认为收网时机成熟，先后兵分三路，将涉案17名犯罪嫌疑人抓捕归案，查获涉案卷烟220.82万支。涉案卷烟案值118.50万元，查获涉案车辆9辆，查扣账单、账本、通信工具、银行卡1批，冻结银行账户26个，查封涉案人员固定资产1批。经查，该案非法经营资金银行流水高达230多亿，涉案金额达3亿元以上。之后还有4名下线嫌疑人在广东云浮被抓捕归案。经查，徐某忠等人对自己的违法犯罪事实供认不讳。目前涉案人员除1人因怀孕取保候审外，全部被依法刑事拘留。